大家好啊，今天录一下彩虹桥甲的换土。这个产房呢，当时没有记录，咱们就看一下这个幼虫的换土吧。这个已经一个多月了，这里有四盒，每盒里大概有三四只。彩虹的幼虫已经长得不错，也很大了，用的就是微粒子。然后转的初级发酵木屑，已经换过一次了，这是第二次换土，把有潜力的比较大的单独养，这是其中的一盒。这里边有三只，好，哎呦，这彩虹还挺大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彩虹呢，它的这个形状还是比较特殊的啊，幼虫系。它这个尾部这个纺锤形还比较明显，但尾部收紧，很细。因为我养的甲虫不是很多啊，可以看一下。我觉得这个辨识度还是挺高的，它这个尾部这一块，看有个小尖尖，跟这个是跟其他幼虫很大的区别。这个很大啊，咱们再看看这只，这只也不小了，这是两只，那这只也可以，三只。那么找一只大的，咱们给它放到这里面单养，已经放好初级发酵木屑了。这只最大的这只放进去，让它在这里自己单独的生活。这还准备了小盒，也不算浅，这个小盒也还可以，把它放在里面，让它自己往下钻。两个敲甲吃的还算比较少，不像仙儿似的吃的那么多，像猪一样，感觉敲甲像小羊或者小牛。但是彩虹敲的这个粪便也算敲甲里比较大的啊，我不能一概而论，这只是我养的这些里发现的，它这个屎还是颗粒比较大，碎了。这个是三只单独养了，看看其他的。这盒里有两个，是如何？是9月13号，正好今天一个月了。看这个就小，感觉这个土它没怎么吃。当时这个母虫和公虫呢，都是其他虫友送的，一个虫友送了一只母的，还有一个虫友送了两只公的。公的呢都是小芽型，而且配过，这个母虫是没有配过的。好，下面你看这两只它就不大了。这只就小一些，这只也不大。看看这两个虫放在里面，好，下面换这盒，这也是9月13号换的土。第一次换土是7月25，第二次是9月13，现在里边有三个。这些废土就不能扔，这是给仙儿的非常好的口粮。这一只，感觉这个土没怎么吃啊，可能一个月换的还是有点频繁，最好是一个半月或者两个月。这土还很干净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边有三只，没有第一盒那个大，那还是把这三只放在一起吧。这个我这盒子也不够了。给幼虫换土，时间一定要记清楚，多了以后很容易就乱掉了。把这三只还放在一起，让它们继续去生长。最后一盒，这个是
八月二十号有四分，对吧？一个，这个锹甲幼虫，这手感摸起来有的是硬邦邦的，有的就是软塌塌的，不知道这个是不是来证明它们健康程度的一种方式啊？这个有待商榷。哎，这盒出来的就很硬了。这只稍微软一点，头也很大。现在还空出两个盒子，那就两只两只在一起吧。刚才稍微有点小，下次换捕就要单独给他们拿出来。啊，看看能不能检验一下他们公母啊？这个没有看到有卵黄。这两只在一起，今天一共换了12只幼虫。今天是10月13号，下一次等11月份我生日的时候再换吧。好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关注。